Hello，大家好啊！欢迎回到我的出轨之旅，想象一个不一样的游牧人生。我带着象征性的游戏心开始玩乐高积木，拼造一个福斯的露营车。我们现在在第二代，而我犯了错误。今天就来说说我从这些错误中得到的启发吧。其实拼乐高积木完全是新手上路的，我心里就纳闷着啊。哎，我跟着手册一步一步的拼会有多难呢？是不是啊？可是这次啊，我遇到了一些挑战，犯了3个错误，而且我花了好长的时间才研究出发生错误在哪里。哎，你看啊，解释一下，这有一个积木，有3个腿，每一个腿应该要分别连接到3个不同的积木，可是我不能理解他们要如何连接的，所以说基本上错误就从这样开始了。其实乐高有很清楚的图示说明的，可是呢，我看不懂。所以有趣的是，当我最后看懂的时候啊，就忽然觉得其实画得蛮清楚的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类似的经验？不知道的时候一头雾水，清楚的时候你就发现其实一开始就很清楚。就我就开始思考啦，就按照说明都会拼错。其实这个说明手册不就是保证你遵循步骤就能够达到目标吗？哎，其实真的开始让我思考。那不认识我的人呢，也许不知道，其实我内在有一个非常脆弱的小女孩，非常怕犯错，因为我怕不被喜欢。我常常和世俗的标准比较，然后觉得自己不够好的时候呢，我会觉得很羞愧。那个小女孩一直战战兢兢的照世俗的标准，像所有人一样努力的达标，直到有一天他发现这些标准让他不快乐。讽刺的是，一路走来其实一直都有讯号这么告诉他，就像这次拼乐高积木一样，我第一次发现错误的时候，我完全无视他，继续下一个步骤，一直到错误太严重了，不得不停下来重新检视。在我的生命中啊，其实一路上也有讯号，但我一直没有觉察到自己有多不快乐，一直到现在必须开始出轨之旅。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一直以来啊，都把他的乐高积木一个一个整齐的收藏着，可是他的双胞胎男孩子呢，却喜欢不按牌理出牌，从来不按照乐高的使用手册。总是把所有的积木啊，通通都倒到一个大箱子里，然后用他们自己的想象力来建造他们任何想要建造的东西。我朋友说，不遵循使用手册就没有犯下错误这种说法。哇哦，当头棒喝，想想真是哎，所谓的错误呢，也是一种根据外在标准而下的判断嘛。所以对照我现在的出轨之旅啊，想一想也蛮好笑的。我又想要出轨，又想要遵循使用手册。那这个最大的体会是什么呢？这个遵循标准跟出轨之旅的关系是什么呢？我学习到啊，即使是按表操作，可是呢，我学习到更要接近内心的觉察。我外在要观察那个乐高拼装的过程。可是更重要的是要内在觉察内心的起心动念。我那个内在胆小害怕的小女孩啊，一辈子就习惯走在世俗标准的道路上。可是最近她有另外一个声音，希望尝试这一次的出轨之旅。拼这个乐高积木啊，是一个很好的平衡点以及开始，以一种游戏的方式，一种充满想象的方式。允许内在的小女孩在一个相对安全的氛围下呢，能够做出一个出轨的尝试。我正在学习着要尊重并支持内在这两种不同的声音，一个胆小害怕的自己，一个想要尝试的自己，两个都需要被看到、被支持、被爱。我前面分享说我看不懂乐高的图示。然后不知道怎么连接，可是看懂之后就其实一开始就很清楚的。经过这一次的这个经验之后，我想，如果其实将来如果看到类似的积木，应该会很快进入状况。这个经验呢，让我体会到，我们每个人都应该被允许在生命的挫折中学习。
当我们还在过程中的时候，周围其实有很多人想要给建议。可是当我没有在寻求这些建议的时候，别人给的建议仿佛在说：“啊，你不够好。”而且我觉得对方有点骄傲，我知道你不知道的，我来拯救你。其实这都令人不舒服的感觉。我学到，当我还在走过程的时候，我需要大家接受并尊重我现在所在的地方。感谢你牵手与我一起的出轨之旅，欢迎在下面留言你的旅程，下次见。